经常洗衣服的人都知道，每次清洗深色鲜艳的衣物时，总会出现掉色染色的烦恼。为了避免染色的问题出现，每次洗衣服之前，都需要小心翼翼把深色和浅色的衣服分开，避免深色的衣服褪色，把浅色的衣服给污染了。面对衣服掉色的问题应该怎么解决？教你一个妙招，可以让衣服永久如新，告别掉色的烦恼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明家魔法。要防止衣物掉色，必须要了解一些小技巧。第一个方法，洗衣服之前，先准备一盆水，然后往水里加入食盐，再加入少许食用小苏打，搅拌均匀。接着将需要清洗的衣物放入溶液中浸泡半个小时。将衣物拿起来用力搓洗，不论多脏的衣物都能变得干净，且具有除菌效果。这个方法能有效防止衣物掉色。食盐在印染厂染色过程中起到了促染的作用，所以新买的衣服放在食盐水里浸泡再洗，可以防止掉色。食用小苏打具有清洁污渍的作用。这个方法对牛仔装和花色衣服的褪色问题特别有效。新买回来的衣服为了防止褪色，在第一次下水之前，应该先用浓盐水浸泡半个小时，然后再按照常规方法清洗。如果仍有轻微掉色的话，可以在每次下水清洗之前，先用淡盐水浸泡10分钟。长期坚持这样做，衣物就不会再掉色了。黑色衣服为什么会褪色发白？有些人会好奇，为什么黑色的衣服穿的时间久了之后就会褪色发白呢？其实，褪色发白的原因主要跟衣服的护理方式和染料特性有很大关系。因为在染织衣服的过程当中会使用很多化学染料，有些染料在面对阳光暴晒或者是错误的洗涤方式时就会失去稳定性，这样一来就会出现褪色的问题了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已经看到这里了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请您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您的每一个点赞都是对我最大的支持与鼓励，谢谢大家啦。第二个，买回家的新衣服该怎么清洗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在新衣服的表面并没有什么顽固物质，只是一些灰尘杂质之类的。我们在清洗的时候就最好多加一步，这样就可以避免衣服掉色了。只需要先准备一个盆，在盆中倒入多一些的清水，再加入1大勺的食盐。我们还需要往水中倒入多一些的白醋。食盐不仅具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可以有助于把衣服上残留的细菌之类的清洁得更加干净。而且食盐还有很好的固色作用，能预防衣服掉色。白醋的话，它同样也具有固色的作用，而且白醋的醋酸味还能去除衣服上残留的气味。不过白醋也不要倒太多了，否则醋味就会比较重。泡好，我们再按平时清洗衣服的方式把它简单的搓洗，最后再将肥皂残留漂清，我们的衣服就清洗好，可以拿去晾晒了。避免衣服掉色褪色，跟着我做。1. 分类洗涤深浅分开。洗衣服前，先把深浅色衣物分开。深色衣服就像个调皮鬼，一洗就容易掉色，混在一起洗，浅色衣服可就遭殃了。所以，深色、浅色、白色衣物一定要分开放，别让它们串门。2. 冷水洗涤锁住色彩，热水洗衣服。No， 热水会让衣服纤维膨胀，颜色也跟着逃跑。用冷水洗，尤其是深色和彩色衣服，能更好地锁住色彩，洗完还是那么鲜艳。3. 翻面洗涤保护表层，洗衣服前记得把衣服翻个面，这样能减少衣服表层的摩擦，避免掉色和起球。特别是那些有印花、刺绣的衣服，
翻面洗能更好的保护图案，洗完还是那么精致。4. 适量洗衣液避免残留，洗衣液不是越多越好，倒太多不仅难漂干净，残留的化学物质还会让衣服褪色。根据衣服的数量和水位，适量加洗衣液，漂洗时多冲几次，确保干净无残留。5. 盐水固色简单有效，新买的深色衣服第一次洗时，可以在水里加1勺盐，泡个10分钟再洗。盐水就像固色剂，能帮衣服锁住颜色，以后洗也不容易掉色。6. 避免暴晒阴干更护色，洗完衣服别急着晒大太阳，阳光直射会让衣服褪色，尤其是深色衣服，最好放在阴凉通风的地方晾干，这样衣服颜色才能保持得更久。晾衣服是我们生活当中最常做的家务，正是因为晾衣服这件事非常普通，所以才特别容易被人忽略。在绝大多数人看来，晾衣服只是把衣服从洗衣机里面拿出来，挂到晾衣架上进行晾晒就可以了，殊不知这只是人们的误解而已。其实不同材质的衣服晾晒方式也有所不同，有的衣服适合在太阳底下晾干，有的衣服则适合通风晾干。棉麻类衣服也是市场当中的热销款，由于这类衣服不容易变形掉色，舒适程度比较高，所以就受到了不少人喜爱。为了追求更多不同的颜色和款式，商家也会对这种衣服进行染色处理，从而满足更多不同人群的审美需求。不过也有人担心，像这种棉麻类的衣服究竟能不能放在太阳底下进行晾晒？其实完全没必要担心，阳光晾晒并不会改变它们的颜色和硬度。宝宝衣服，很多人都会把宝宝穿的衣服放在太阳底下进行晾晒，认为这样做的话，就可以把衣服上面的细菌给去除掉。其实这种做法也是正确行为，毕竟宝宝的身体比成年人身体更加娇嫩，如果不做好相关处理的话，就可能会让细菌趁虚而入，从而诱发多种皮肤疾病。尤其是宝宝的贴身衣物，更是建议放在阳光下暴晒。内衣内裤，由于内衣内裤本身就属于贴身衣物，所以在进行这些衣物晾晒的时候，就可以将其放在阳光下暴晒。要知道，阳光当中含有较强的紫外线，而这些紫外线可以起到消菌杀毒的作用。经过消菌杀毒之后，就可以把内裤当中的一些有害细菌去除掉。除此之外，还需要提醒大家，晾晒时千万不能反过来晾晒，否则就可能会感染细菌或有害物质。好了，今天清洗衣服的小方法，学会了没有啊？都是生活中的小技巧可以用到的，以后再也不怕洗衣服了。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